手拿手机，另一只手操作电脑。香港这位陈小姐可不是在抢演唱会门票，而是八号通关进大陆的60,000个名额之一。有啦，真的有啦，即系全程都是高度紧张，咁样就好惊，如果抢唔到点算啊？返乡心切，他说是为了赶快把药品带回家给生病的父亲。小便唔到啦，要插嗰个尿管啦。咁我睇到佢个 video 啦，睇到佢个相咧，我就好心痛啦。不是每个人都这么幸运，另外这名吴小姐就是抢不到名额，索性早点启程到大陆去住隔离饭店。我一路到凌晨点几钟咯，都入唔到。系啊，最后尾嗰步系入唔到嘅。即係填曬所有嘅資料都入唔到去，又變咗我間屋啦，冇變，冇變。這場疫情讓近在咫尺的香港跟深圳斷絕聯繫，很多在當地置產的香港人有家歸不得，結果也產生了新商機。行過去第二個梳化嗰度，係啊，呢個梳化，房，廚房。Okay. 隔着手机视讯，可以指挥打扫，也可以过回家的干瘾。业者说，虽然开放通关，但预计这种提供方便的服务，在疫情之后也还会受欢迎。TVBS 新闻严瑞生、庄志伟综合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